第5课，如何抓住生活中的转折点，开始福音对话。夜里11点，急诊室的灯光刺眼，王先生满脸焦急地站在走廊上，等待医生的消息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他身旁的基督徒好友 David 陪着他沉默坐下。王先生的父亲突然中风，情况危急。王先生一向是坚强到不需要宗教的人，甚至常拿信仰开玩笑，但这一刻他只是低声说了一句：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 David 犹豫了，他心里明白，这正是一个转折点，一个能触及王先生最深层渴望的时刻。但他也担心自己若开口，会不会显得冒犯或突兀。于是他只是拍拍王先生的肩膀说：别担心，会没事的。几天后，王先生的父亲过世了，那句会没事的显得苍白。 David 在祷告中深深自责，如果当时我能勇敢地说，要不要我为你父亲祷告，结果会不会不同？这不是个案，多少次我们身边的人正处在生命的关键转折，病痛、失业、搬家、婚姻危机、新生命的诞生，或甚至只是心灵的低潮，而这些都可能是福音最自然的入口。然而，许多成熟基督徒却因为害怕打扰，或不确定是不是时候，让最佳的契机从手中溜走。今天这一刻，我们要探讨如何敏锐抓住生活中的转折点，并巧妙地开启福音对话。为什么转折点是黄金时刻？一，人在转折中最容易反思。在平顺日子里，人往往自信满满，觉得自己掌控一切，但当遭遇巨变，他们会意识到自身的有限。就像约伯在一夕之间失去一切，他说：我赤身出于母胎，也必赤身归回。约伯记1章21节。这就是生命转折带来的深刻醒悟。2，转折点是圣灵预备的契机，圣灵常在人的心灵最脆弱之时动工，打开原本封闭的心门。使徒行传里的腓立比禁足，就是在地震监牢门开的那一刻，惊恐地问：我当怎样行才可以得救？使徒行传16章30节。3，转折点是真诚关怀的舞台。当人遭遇变故，他们更容易分辨出谁是真的关心，而不是只是打发话题。福音若在真实的同理与陪伴中出现，反而显得自然。现在生活中的转折点，我们身边的人每天都可能走进这些转折：失去、亲人离世、分手、失业、财务破产、开始、新婚、生子、新工作、搬家、危机、疾病、意外、考试失败、创业受挫、寻找、中年危机、对未来迷惘、退休后的孤单。例如，一位多年不接触信仰的老同学，突然在社群上发文说：人生是不是就这样了？好空虚。这就是一个绝佳的契机。一位同事迎来孩子出生时，往往会意识到自己要为另一个生命负责的压力，这时心灵是柔软的。重点是，转折点不是我们制造的，而是神早已放在人的生命里，等着我们去回应。2个不同的结局。案例1，错过的机会。淑敏的同事因婚姻破裂，几乎每天在办公室哭泣。淑敏想，这么脆弱的时候，若跟他说耶稣，会不会显得很功利？于是他选择沉默。几个月后，那位同事离职，淑敏再也找不到机会分享。案例2，把握的时刻。另一位弟兄康伟陪伴朋友度过癌症化疗期，他没有一开始就硬塞福音，
而是经常在治疗后送一碗热汤，并在朋友焦虑难眠的时候轻声说：要不要我为你祷告？朋友一开始只是点头，后来主动问：你为什么这么有盼望？这就是开启的门。如何抓住转折点，开启对话？一、先关心，不急着讲道理，一句真心的你还好吗，比一大段神学论述更有力量。耶稣在伯大尼看到玛利亚哭，就心里悲叹，又甚忧愁，他先流泪，后才行神迹。约翰福音11章33到35节。二、找到共鸣的切口，不要急着套福音，而是把对话连结到他正经历的事情。例如，对方说：我觉得人生失控，你可以回应：我以前也有过这种感觉，但信仰给了我一种不一样的安定感。三、提出小小的邀请，不是直接说你要不要决志，而是你愿意我为你祷告吗？这让我想起圣经里的一句话，可以分享给你吗？这段时间你一定很不容易，我自己有时候会透过祷告找到平安，你想试试看吗？四、尊重对方的步调，有些人会立刻开口，有些人只会点头或保持沉默，别急着追问，所以你要不要信耶稣？而是给他空间，并持续陪伴。圣经人物的例子，耶稣与井边的妇人，约翰福音第4章。妇人正处在关系失败的转折，耶稣没有直接定罪，而是从打水切入，逐步引导他到活水。保罗与亚基帕王，使徒行传26章，保罗把自己生命的转折，大马士革路上的遇见当作见证，差点就让亚基帕说：你想少为一劝，便叫我做基督徒啊？转折点不是陷阱，而是邀请。有些基督徒害怕利用别人的低潮，觉得那样不合宜，但其实真正的爱就是在对方最需要的时候给他生命的答案。想象一个溺水的人，你手里有救生圈，却因为担心会不会太唐突，选择袖手旁观，这才是真正的冷漠。故事：妈妈的葬礼。Grace 参加好友 Karen 母亲的葬礼，众人悲伤中， Karen 抽泣着说：我好怕，没有妈妈的未来，怎么活下去？ Grace 心里一震，这是 Karen 多年来第一次如此袒露。她深吸一口气说： Karen， 我不知道怎么能让你立刻不痛，但我可以告诉你一件事，耶稣应许那些信他的人，即使死了也必复活。要不要我跟你分享他给我的盼望？ Karen 静静听着，点了点头。就在丧礼的低谷里， Grace 用温柔的语气开启了福音对话，这就是转折点的力量。成熟带领者的心态：一、敏锐而不操控，观察对方生命状态，但不强迫；二、勇敢却温柔，敢于提出邀请，但语气带着同理心；三、相信圣灵在动工，不是我们决定时机，而是圣灵引导我们配合。结语：转折点是神预备的舞台。哥林多后书1章4节说：神在我们一切患难中安慰我们，叫我们能用神所赐的安慰去安慰那遭各样患难的人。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其实都曾因转折点而被神触动，如今我们被呼召成为别人转折时的见证人。当下一次你遇到有人在低谷里，不要退缩，记住，也许正是这个瞬间，天堂的门正在开启。